的龙卷风里面，我们有两个议题要来讨论。第一个呢，就是在于说今天飞越台北市上空的是什么呢？是雷虎小组。不过雷虎小组其实还有许多的秘辛，等一下我们就会来揭秘。另外呢，还有一个就是顶新油的事件，现在越闹越大，大家可曾知道这住在地堡豪宅里的顶新这些老板，他们真是无耻之徒啊！今天我们龙卷风里面继续要来批判。不过讲到这个雷虎小组啊，但是我们就注意哦，其实天空当中飞越的这种队形啊，其实大家一般在表演当中都会看得到，可是在1956年的台北的天空上空突然飞过了中正两个字，那究竟是谁飞过去的？立刚，你刚讲到1956年，民国45年10月10号，双十节的国庆日后，当时的国庆阅兵啊，可以说是空前的规模，因为当时刚好适逢老蒋总统70大寿，所以呢，整个国军动员了多少人？21500名的官兵哦，然后呢，182架的空军飞机啊，在那边接受教阅，可以说是中华民国有史以来啊，阅兵规模最大的一次。那当时啊，空军的雷虎小组还有秘密的这个王牌武器哦，有机密集编队嘛，一定是这样子飞过啊，钻石队形啊，太普通了。我刚讲空军雷虎小组要一定要有他的秘密武器，好吧，没关系，那就是12架飞机的那个炸弹开花可以吧？用飞机排字，你有没有见过啊？你看那个总统府上空什么字？中正。好，前面第一个字是中，第二个字是正，你看，这不是电脑的飞过你，这不是电脑特效吧？哎，几十年前这个黑白的影片啊，谁能用电脑做什么3D 特效？真的是中正两个字哎，真的是中正两个字哦。你看哦，中是16G 的这个编队飞行，正是19G 的编队飞行，缓缓的这样子通过整个这个当时总统府的上空，你看空中这样子中正两个字。也这一般的观众朋友，如果你现在才看到这个画面，你不要以为你看到幻觉或者是看到什么特效，还真的有这样子编队法，居然拼出了一个中文字哎！你看到当时空军雷虎小组的飞行特技，它的战机有多精进啊？可是你不觉得用这样的方式去太神奇了？帮老蒋祝寿庆贺啊，用中正两个字直接这样子机海编队飞行，直接飞过去，然后编成两个字在空中这样飞过，这个就是空军雷虎小组，让大家看了这称奇，而且看到这个天空上有中文字出现，大开眼界。是，事实上大开眼界的不是只有我们中华民国的国民哦，当时连美国人啊，全部都对雷虎小组优异的这个精湛的飞行技术全部大开眼界。因为1959年4月2号的时候，这个雷虎小组应美国国防部的邀请，第一次飞到这个美国去表演。那他们飞到美国去表演呢，因为当时你知道吗？他们要参加第一届世界航空博览会做飞行特技，当时空军还派了雷延军少将跟这个张亚刚上校随行去哦。那一开始他们飞到这个美国，到了这个威廉基地，4月6号早上7点，他们就开始进行第一次的试炼。第一次12个飞行员呢轮班上阵，然后去开着这个雷虎小组就开着这样 F86 军刀机，在美国的威廉基地去做一个上空的这个飞行演练。结果你知道吗？整个飞行的技术轰动整个当时威廉基地基地内外的所有军民。你看这边九机有没有看到？对，九机的钻石队形飞过美国的上空，你有没有看到这样的军容？而且你看每一架飞机的间距是完全抓得恰到好处呢。你很难想象这个F86 军刀机是当时他们才摸到的，才刚开始熟悉彼此的作业系统和熟悉彼此的默契没多久，然后呢就开始上阵去练习，然后呢不断的进行这些铜滚飞行的这个动作，结果呢基地内外的所有的这个一般的当地的老百姓啊，全部都放下手边的工作，全部都在那个户外观看，还有很多人挤到那个基地里面去，想要去那边一窥究竟，那个场面真的叫人家感动，所有人整个掌声不绝于耳，拍案叫绝了。对，然后呢，因为他们要参加4月15号的这个世界航空会议的这个飞行特技表演日，结果呢，当时有美国的这个部长，空军部部长道格拉斯跟他的参谋长怀特上将，还有4万多人在现场观赏这个飞行跟雷虎飞行特技小组的这个特技表演。结果当天雷虎小组升空之后，随即呢用9G菱形机队飞行编队哦，低空通过机场，然后呢仿佛像一个刚讲的菱形的空中钻石，好像阳光下闪耀着倒飞，菱形的跟斗，你一下左铜滚，一下又右铜滚，然后呢同时冲向机场，做一个十字交叉点的这个低空的通过，最后还有12架，每3架一组，总共4组这样子交叉穿越的这样通过去。你知道当时的蒋平官是谁吗？雷鸟小组的这个劳伯森少校，他说他平生所见，以前他们都觉得没有看过他们的表演，他就有点瞧不起他们。后来劳伯森在地面上讲评，
他看过所有飞行技术，包括他自己也参与飞行表演过。他觉得雷虎小组的这个炸弹开花，还有包括这个幼童滚啊，这些童滚飞行动作，是他生平所见最厉害的。真的，他说完美，雷鸟小组都完美无瑕，大拇指啦，让他看的实在是目瞪口呆。你知道吗？后来4月20号那一天清晨哦，接到了华府五角大厦的紧急来电，说什么？美国国防部竟然说，因为他们已经取得我们中华民国国防部的授权，把这一批12名的这个雷虎小组的精英，还有这些空军的随行飞行这个官呢，飞行官员啊，留下来，希望他们继续参与5月份的美国第十届军人节的各大飞行基地，还有那个各个地方的这个飞行的巡回展演。让我们中华民国国防部多有面子、啊。你有没有想到，我们的国徽，我们飞机上的国徽就在美国的天空当中飞行啊？而当时后来在这个美国的各大基地飞行的时候，至少有23万的这个美军的基地的军民在那边驻足观看。在当时，他所有的这个编队飞行，不管是炸弹开挖和我刚刚讲的他的直接11机上面漆有青天白日机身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军刀机飞过去之后，然后最后一个掌机再直冲一下，当12架11架飞机快要撞在一起的时候，又全部散开来，那一刹那，我跟你讲，看得23万所有的观众啊，如痴如醉。哇塞，这中华民国空军太神了！就看到这个，大家都觉得掌声如雷，然后而且尖叫声、欢呼声啊，甚至还有很多人戴着帽子去看，你知道吗？把帽子抛向天空，为雷虎小组的这个飞行特技喝彩。所以你知道，雷虎小组当年1959年在美国的飞行表演不但大成功，而且造成全美各地大轰动啊！你觉得雷虎小组在天空当中飞行，你不要觉得只是一个特技的表演，这重点是在于说整个机队当中每个人的这种包含了他们的默契、他们的配合度，因为你有所闪失的话，那可能会机毁人亡呢。不过说到这雷虎小组啊，美国他们的军方，尤其是空军，就觉得你雷虎小组算什么？据说有一次在台南的基地，结果展开了一场 PK 大战。怎么 PK 法呢？我们的军刀机对上美国 F4 幽灵机。我们现在哈，必须要理解到哈，台湾的雷虎小组，意大利是飞行技术算国际间第二名的。意大利那个时候认为美国第一，他第二，那第三是什么？英国。然后呢，他看到我们雷虎小组表演，他讲了一句什么？就是我刚刚讲的那句话，就是我还是第二名，但是第一名是谁？那我不知道。你的意思说，意大利他们觉得说有另外一个国家是第一名了，而不是美国，应该就是台湾，因为意大利他亲眼看到台湾。好，他几次雷虎小组的飞行，先用4机，好，4架飞机变成6架飞机，6架飞机变成7架，7架变9架，9架变12架，12架变几架？各位猜猜看，多少架？世界纪录，截至目前为止无人能破。多少？16架。什么？这张照片就是嘛？这张就是我们的这个雷虎小组钻石的菱形队形，16架飞机呀、啊！各位去看一看。这样子，可是他们的间距这么的密集，这么多的编队在其中，这样子飞行是很危险的。各位可以看一看，是不是都是菱形的？这里，好，全部都是这种菱形的、菱形的、菱形的，而且最后变成一个大的菱形在这个区块。对，这个叫做世界上我们称的叫做什么？钻石队形，六角切割的钻石队形，而这个钻石队形，截至目前为止无人能破。我们再来看9架的，各位看看一个中心轴，然后是不是也是菱形菱形菱形的？没错，除了掌机以外其他都是菱形的。那这种队形过去意大利它是飞6架，它那个飞6架它测试台湾，台湾怎么飞？台湾除了统翻，好，统翻以外，滚翻、侧翻还有倒飞完了，台湾最厉害的可以从9架的掌机，好，弄什么炸弹开花，炸弹开花一个跟斗下来，然后你知道机头向下，机尾向上干什么？然后俯冲什么跑道？可是你这样子往下快速的冲的话，对，可能飞机会失速。将近在几百公尺以外，再把机身拉了回来，再演炸弹开花。那个时候的飞机的机力已经是到达最高的机力了，而且飞机的动力如果在不足之下的时候，飞机可能会坠毁。除了坠毁以外，各位看看这个编队只有几公尺，就机翼跟机翼贴着飞，哈，不到一公尺，这么近的距离，不到一公尺，但是它。可是这样飞很危险的，在天空当中随便一个气流来，2架飞机可能撞在一起啦。还有尾流，
还有飞机的尾流，对啊，前面的飞机跟掌机跟后面的僚机会有尾流 啊，对，所以他们就是贴着就是这样子飞的，各位看这样子飞的。好，我们从四架、六架、七架、九架、十二架、十六架破了世界纪录，到了今天没有一个国家他敢用十六架飞的。中华民国的台湾的雷虎小组飞过，飞过以后就没有了。还有一次就是比较精彩，各位晓不晓得，我们是那个时候在那个越战的时候 F4U04 战斗机它驻扎在台南的时候，结果他们成立一个也是飞行特技小组，叫做蓝鸟。好，它叫做蓝鸟，因为蓝天使是海军，好，雷鸟是空军，但他们呢是从日本到台湾来，他们自己弄一个小组，我就号称蓝鸟。结果在1970年代，他在台南市的上空，在台南市的上空说，我们也跟那个雷虎小组，我们做什么特技飞行，也就是说要来 PK 了。哎 ，PK， 结果呢，他们是六机，台湾那个时候派的是什么 F5A 几机九机，九机就在台南市上空这样子 PK 完了以后哈，连雷鸟小组的领队通通都那个讲，这个是艺术。你们已经不叫打仗了，你们也不叫飞行技术，这个是一个什么很完美的艺术。为什么？因为第一个领队，第二个领队，第一次领队叫做周慈林，第二个领队叫做罗化平，其中罗化平他能够带领台湾雷虎小组飞到最后一滴油再跑到前降落，这样是非常危险的呢，非常危险，连美国哈协防司令，连美军顾问团，哎，这个就是罗化平，好，他是创造世界纪录很多很多的人，他呢是飞到最后一滴油，然后命令他的小组雷虎小组，好了，可以了，我们就降落吧，俯冲完一个翻滚以后就那个就进场了，没有冲场哦，还冲场啊，冲场进入跑道，然后一看油，最后一滴油，为什么？各位去问问飞行员。当你在低飞的时候是最耗油，是，如果你最耗油，油量你没有把握住，你还冲场的话，那对不起，咚的一下你会摔到跑道。所以台湾的雷虎小组名闻中外，的的确确是名不虚传，台湾的雷虎小组是世界一流，我们要为他比上一个大拇指。但是你要捶胸顿足了，什么事情呢？油的问题啊！看看这爆发的油案当中，鼎鑫这个家公司啊，真的是让人觉得非常的可恶。一年之内三次他全部都中标，但你可以注意哦，上一次的时候呢他还有录影带公开道歉，但现在魏应冲你做了什么事情呢？你干脆神隐了，干脆我不吭声了，我说我辞了三家的董事长，你觉得你辞了你就可以骗过所有的老百姓吗？立刚，我觉得这个魏应冲我真的不知道在想什么。你看发事件发生三天哦，三天阿基斯也出来谴责，是整个社会大众都在等他交代，就昨天本来说下午4点要开记者会，后来又拖到5点，然后到最后5点记者会还是没开成，到最后随便找个员工出来讲说他辞去什么辞去卫权正义跟鼎鑫自由三家董事长，然后他表示很难过自责，他辞去他看着他是想脱责吧，我觉得莫名其妙，你知道我觉得这个人你是脑袋秀头还是怎么样，你以为你这样子我们就要原谅你了吗？你难过自责，哎，第一个你辞去三家董事长，哎，鼎鑫集团是你们魏家人的，你辞不辞去董事长有什么关系？钱是不是还是你家在赚？当然还是进他家口袋啦。所以你又不是什么专业经理人，辞去董事长跟辞不跟没辞去董事长有什么差别？一点差别都没有嘛。没错，你是把我们当猴子耍。而且我说真的，哎，你现在难过自责，你在难过自责什么东西？你连个脸都不敢出来见人，你在难过什么？我更不知道，你搞不好躲在家偷笑，我怎么知道？我跟你讲，现在网友大骂，哎，再来讲，一般正常情况下，在日本，我们都知道日本最有名什么？日本遇到这种情况，你不切腹等什么？你在韩国可能就跳楼了。没错，在中国大陆直接枪毙。哦，政府就枪你枪毙了。但是我必须要先讲，我们不是鼓励大家去轻生。对，但是呢，哎，至少人家有担当，人家负起这个责任。你今天鼎鑫集团从头到尾，你负得起什么责任？还记不记得他多少次跟我们讲，他也是受害者？就现在事实是什么？他已经讲这是第三次啦。我跟你讲，事不过三，你还要我相信你是受害者？你这是发神经了，我才会相信你。我老实讲，他讲更恶心的一句话就是这句话。说了什么？身为食品链一份子，未来愿意担任终身食安志工，为消费者
权益把关，共同擦亮台湾美食的金字招牌。你有没有觉得很可耻？这种话都说得出口，居然是终身的食安之功、真正食安问题出来就是在这个人头上，他引发的、他把我们全台湾都害惨了，就现在还故意来消遣我们。你要当终身食安之功，谁敢吃你家卖的东西啊？你当之功的东西谁敢用啊？我们不被你吓死才怪。而且我跟你讲，更恶心这句共同擦亮台湾美食的金字招牌，台湾的招牌早就被你砸掉，你知道吗？现在整个香港根本不愿意进口台湾的所有油品、都是你顶心害的，你不知道吗？你还要擦亮台湾金字招牌，你是要去教人家什么？你做志工要干嘛？教人家做黑心油、教人家怎么样去逃漏税、教人家怎么样去规避政府的检查，你是要打算教人家这个吗？我觉得顶心哦，真的，我只能说是不要脸到极点。然后呢，你知道大家记不记得去年十月那个大同高正利的事情发生的时候、他们说他们是受害者，那时候他还拖了22天、然后才用录影带的方式道歉，没错。对，然后呢，后来9月的时候，魏权出事了，魏权出事，他又是受害者了。然后这次因为他有申报，所以他还没有任何处罚啊，没有任何处罚，没有任何处罚，没有处罚，他有及时申报，所以就没有任何处罚、那这一次来了，这一次呢，我觉得他真的很夸张，而且你知道他当时那个发生事情的时候，在这次事情还没发生之前，据《一周刊》讲。他曾经跟他的朋友说过，你知道说什么？说是不是我好善事做的不够多，所以老天爷要这样惩罚我？哎，我觉得我没有听过这么恶心的人呢。可是你不觉得油品的把关，你明明可以把关，你却不把关，你故意要去买那些低劣的油品进来？你的善事是什么？你根本摆明是要这毒害全台湾人民的身体啊！他是在做善事，对他们魏家的善事是全台湾人的祸事。你现在在还要再撇清？Hey, 你要知道，他中间不是从新好，新好他们离职员工该如何开的哦。那这个新好根本是个空头艺人公司，那这个空头艺人公司，它里头也没有除油槽，也没有任何的工具设备。那我问你，他进了这么多油脂，他要怎么进？他要放哪里？他连放的地方都没有。是，所以呢，这些油脂进来，那你正义公司就直接能够直接拿去卖啊？这些是工业用油，病死猪的私油，这些乱七八糟的饲料油，而且你想想看，工业用油的这些油，有的是用石油提炼出来的，是啊，这些人这些东西吃到人肚子里，必定会出事的。我跟你讲，不要说出事，你至少要把它包装的好看一点，你要脱色、脱酸、脱臭，你才能够拿出去卖嘛。那我问你，新好公司根本没有这些设备。那你这么讲的话，那这样子的话，这些黑心油进来，那脱色、脱臭、脱色，那谁做的？谁做的呢？新好公司根本没有能力做这些事。正义做，那为什么他有办法？那你正义为什么会有这种东西呢？哎，对啊，那不是你正义做的，是谁做的？那难不成就是正义自己里面做的吗？而且我跟你讲，立委林淑芬也爆料，他说呢，他上游新好上游还有两家公司，一个福隆，一个晋宏。你知道这个福隆跟晋宏，他都进工业用油，这种工业用废油。结果呢，进来这两家的负责人是同一个人，都叫郭盛荣，地址也相同。这根本就是一人空头公司嘛，又来了、什么人头公司啊？对啊，所以这是干什么？这就是基本就是一个防火墙。干什么？你要查的时候，到最后我就跟你讲啊，就是这两家福隆啊、晋宏进的啊，那我是受害者，不是我进的，我跟我无关啊。所以你说就到了这个地方就可以终止了，就到时候可以这样子让整件事情不会再向上延烧了吗？我跟你讲，那个、郭盛宏就变成余文，就去坐牢就好。那我魏英聪，我魏家一样没事，我顶薪照样大赚钱啊。所以这就是他们的套招，而且他们还两道防火墙，连新好也到他们的防火墙啊。原来。想的这么精神秘哦，居然连防火墙都做好了。所以我跟你讲，这根本是从头到尾预谋到底的东西，他还敢在那边乱讲话。然后现在呢，我们这位邱文达部长也很鲜，难怪那个顶薪能够赚这么多的钱呢、啊。你邱文达部长，你已经卸职，你突然不跑出来告诉我们说还有两颗未爆弹？什么？他卸职才说？他在任的时候为什么不说？我难不成他有什么样的好处吗？你这个部长哦，不只要下台鞠躬，我觉得还要马上要弹劾，要去查你有没有官商勾结。你为什么到下台才讲？你在任的时候为什么不讲？没错。然后再来呢？陈菊麦委员说，你知道未来还要爆的是原子弹哦，顶薪都还只是一般的炸弹哦。你意思说还有一个更大的原子弹还没爆炸吗？更大到底是谁？现在卫福部讲说啊，是两家那种名不见经传的厂商。真的名不见经传吗？真的是，如果这种东西叫未爆弹吗？我觉得卫福部不要再鬼扯，你们到底多少人跟顶薪勾结？你们多少人包庇他们？你们多少人在那边从中乱七八糟上下其手？现在我跟你讲，坦白从宽，你们现在赶快自首还有机会。如果说拖下去真的被查出来，我觉得你们这些人哦。都不为过。我们的油为什么一直在出问题呢？是政府的把关不严，还是政府根本不把关呢？我们看看，从正义的油一直到强冠的油，这些油结果来自的上游都是哪里？同一个黑心的厂商，但是你不觉得有点吊诡呢？为什么都是上面那个厂商？难不成那个厂商之外还有一个更大的原子弹正准备要爆发？
南检追查这个正义公司的这个问题哦，发现哈正义公司的这个问题哦，他的这个新好公司的哦，跟上次这个强冠的这个问题哦，竟然在海外都是同一个油品来源哦，而且海外同一个油品来源、哦，我等一下会跟大家讲、哦、哇，而且呢，这三个其中啊。在台湾的各个公司都是人头公司，刚刚这个韩彬已经讲了，晋宏、福隆、晋隆全部都是一个刘姓的负责人哦，所以这三家公司都是人头公司。新好公司的这个上游的，他有三家也是有人头公司，然后同一个刘姓的负责人，你不觉得很奇怪吗？有点掉龟了。然后呢，三家人头公司，那问题是有你到底是哪里来的呢？那你再往上追查。这个南检在网上追查，你会发现竟然有惊人的这个发现。有什么惊人的发现？这个正义公司后、哦、竟然他所进口的非食用的这个猪油呢，是香港金宝运公司。这个跟上次我们讲的强冠的收油案、嗯、也是从香港金宝运公司所进口非食用猪油，几乎是同一个来源，你知道吗？你是说都是由金宝运这家公司运进来的？那这代表的就是说，强冠跟这次的这个正义，他们的上游都是同一个啊。是。那上次强冠出了问题，难不成正义鼎鑫集团为什么没有发现呢？你的怀疑是合理的，而且非常有问题。我刚刚讲，刚刚说上一次强冠追查他的这个收油案的这个来源的时候，大家讲到这个金宝运，哎，这个名字好熟悉，就是因为上次查强冠的时候发现的嘛、嗯，对不对？那当时你看到强冠公司还在那边出面道歉，哎、那检方也大举查到了这个金宝运公司、啊，到底强冠跟金宝运之间是什么关联呢？怎么后来牵扯不清，还会把现在的这个新好公司、正义公司的问题也扯进来？是、啊，原来强冠跟金宝运公司，我告诉你，关系非比寻常，甚至异常密切啊！真的在网上追查哦，发现说强冠公司跟香港的金宝运竟然曾经在香港合伙开了一间叫做强冠企业股份有限公司，是香港的这个海外啊，真的也是海外在香港的强冠公司。他们还另外收购了大陆另外一间食用油的制造公司哦，还收购大陆的一家公司啊。所以你看，而且那这中间你不就发现到整个地图好像越来越拼起来了？所以你看，而且他们可以合伙开公司呢，关系表示不单纯，而且当。你发现一个可怕的事实，我刚刚不是讲说正义还有这个正义就跟新好一样嘛，哈，正义新好也好，或者加上强冠这些公司，原来他们的问题黑心油的来源到了海外，竟然是汇流，你知道吗？而且这个问题黑心油啊，就像一个天罗地网一样，你台湾人你要怎么躲，你要怎么逃，你就是被这个两大台湾的黑心油源头全部都把它关在一起了，你不知不觉就好像演连续剧一样，你感觉你好像查一查都查到这个源头去，你不觉得很夸张吗？而且这一路当中每个人都骗到底，说自己不知道。但是你现在这么一讲，我一直在想着一件事情，金宝运的油究竟都从哪来的？好，问题来了，金宝运的油从哪里来、嗯、因为在讲说食用油，食用的猪油嘛，那可是金宝运的公司他就说是宝源公司，可是他说宝源公司生产的这个油呢，是专门给饲料或者工业用哦，食用的不能给那个 你有没有讲错，不能给人食用的哦，饲料跟工业没有打错哦，这是宝源公司的，你想想看嘛。但宝源公司的是中这两样东西居然会给金宝运，那也就代表说饲料用跟工业用油进到了我们的肚子吗？我先问你一个问题，香港他们讲说进口食用猪油，你觉得香港这个弹丸之地，他能养多少头猪啊？他的猪根本没有台湾多啊！啊，他猪没有台湾多，他能进口多少食用猪油嘛？他进口的食用猪油量绝对不会太多啊！所以金宝运公司说，他是从这个宝源公司进的，他是宝源公司说，我进的不是给你食用猪油，是饲料用跟工业用的、啊，我也告诉你啦。那给饲料用跟工业用，怎么会到了最后转到台湾了呢？好，宝源公司说，他是帮香港金宝运公司装柜，装柜了之后呢，他上面有贴那个封条，注明是真的只能饲料用跟工业用，你绝对不可能给人食用。可是你知道香港金宝运公司怎么样？他拆了封条，他把封条一路骗，骗到底。然后台湾的强冠也好，台湾的新好或者正义公司也好，他进来了之后呢，把这些油就变成，因为他封条撕掉了，香港金宝运一路骗，骗了这些黑心油全部吃到我们你我肚子里面的，就变成收猪油。就是非食用的这个黑心收油、啊、所以你不觉得这个很夸张吗？是，所以今天当政府在查的时候，你查到这个地步，你会发现说香港金宝运公司他的这个负责人是谁、嗯、你知道吗？他的负责人就是这个江贵才，
大陆的北大荒集团、嗯，而且呢，他其实是一个黑心惯犯。你知道他之前2年前在被香港卫生单位检验出他的花生油有致癌物哦，超标。哇！结果一查发现，这个江贵才当时、欸、花生油能够致癌，那不得了哎、欸。对，那是很毒的事情哎、欸。当时他在北大荒这个香港集团分公司关系也是密切，而且刚讲的花生油致癌物超标，而且会影响生殖系统啊。嗯。结果你看政府现在查，香港。据香港的卫生单位统计，说有43吨的这个食用猪油进口到了这个出口了哈，大部分都进口到台湾。那很多的香港业者就估计，这43吨的猪油，你觉得都是食用的吗？嗯、一定是刚刚跟我刚讲的，当然不可能、啊。金宝运、宝源的那个给饲料用或者是工业用的，占绝大多数比例。是，那这些油都进了哪里？政府你要不要查清楚？政府没有查吧，你一直查，查到现在没有一个给我交代。对，政府的反应会不会太慢拍了？政府的反应真的是否慢拍了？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个江贵才这个人？他在大陆是北大荒公司的，但是鼎鑫在哪里有企业呢？在中国大陆有企业，这是否代表着鼎鑫背后跟着大陆之间有些关联性？这是一个问号哦。但是我们注意哦，现在这个时候，许多的乡民在网络上开始要抵制鼎鑫了，但你抵制得了吗？你要想想看，你进了便利商店，你进了超商里面，你看的许许多多的东西，你没有想到是鼎鑫的，结果它都是鼎鑫的。现在全台湾最流行的运动什么？就是抵制鼎鑫运动，有很多有名的人都跳出来了，像这作家张大春，他就直接发文说什么，无限期全面拒绝味全鼎鑫，拒绝到他垮。味全鼎鑫不垮的话呢，还要做出台湾人吗？现在连政府机关都出来了。宜兰县政府呢，第一个响应就是什么？他发新闻稿说呢，全县呢不买、不用、不吃鼎鑫集团相关的产品，而且要呼吁哦，整个宜兰县里面哦，通路啦、餐厅啦、民众通通都不要用。而且宜兰县政府一发之后呢，台中市政府呢也发出来了，马上响应了。对，没错。你看看中央政府没能、无能、没办法去做的事情，现在县市政府只好自力救济了。没有错，所以这边也呼吁了，真的，我给他们两个政府按个赞了，请大家各个县市政府呢自己自救。赶快呢！全台想一起串联，你不自救，全台湾人就准备要进棺材啦！没有错，那你要知道，像整个这个整个蔓延的情况呢，包括什么？大家开始有人的自发性的呢，在网络上面开始整理，怎么抵制鼎鑫集团的懒人包？嗯，哇！我看完这个整个清单之后，你怎么想？我真的是眼花缭乱。怎么说呢？因为太多品项了。如果说你真的想要能够抵制鼎鑫的这个黑心商品的这样的情况的话呢，你可能生活变得非常非常不便利。哦，怎么说？因为真的品项实在太多太多了。我随便举几个例子好了。第一个，手上这个呢是一个很有名的品牌的牛乳，叫林凤营鲜乳。嗯。这个鲜乳呢？这不是味全的吗？对，这个就是味全鼎鑫的集团的作品。什么？这也是鼎鑫的？没有错，它这个牌子很有名，对不对？所以呢，那你想看他当初怎么样打造这个品牌呢？他请了很有名很有名，当时就是张艾嘉，他在喝的时候就说：“哇，好喜欢这个嘴巴的味道，然后喝了之后有浓醇香的感觉，而且好像家里养一头牛。”所以呢，刚看到那个牛呢，就要走过去，有没有？哎，你有没有注意到这广告行销是非常的成功，非常非常厉害。林凤仪，我上个礼拜才喝的，没有错。而且呢，很多人不止只有张艾嘉他养牛，贺军翔啦、刘若英啊，好多好多他们。这一招呢，一直在用啊。你觉得成不成功？成功、啊，很成功。很多人都买林凤营的鲜乳。没有错，而且呢，你要知道哦，其实你想想看哦，真的，你有喝过那个你家里养头牛的那个现榨的牛奶吗？嗯、我喝过。哦，你喝过？真的不好喝，很腥。这样怎么变不好喝了？所以因为这个牛的牛奶没有经过调的话，那味道跟人是不适合的。所以你一直说调过、啊？对，所以他这个广告形象非常非常厉害，厉害到什么？他找了很有名的咖啡店，让咖啡店呢指定使用他这个牛奶。嗯，开始呢造成个流行，所以说很多的夜市小吃摊啊，他就直接标榜说、哦、我们饮料加鲜奶，而且我们加的是林凤营哦。啊，大家听到哦，那这样子表示你的产品很好喽。那你这样讲，林凤营早就深入我们的所有人民的生活当中啦。没有错，你想想看，他用这样子的一个洗脑那个魔力的这样子一个洗脑式的广告呢，成功打到这个品牌。所以说，如果说你说你要抵制鼎鑫的商品的话，坦白讲，你要避开它呢，真的很难。另外一个例子，怎么避不？这一定避得掉，那林凤营就不喝嘛。对，那另外很简单，它这个什么，这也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咖啡牌子。等一下，这个我今天早上才喝的。对，这个是贝纳颂，对不对？这个很有名，这牌子当初。这贝纳颂啊，他当初怎么做？他也是鼎鑫的。这啊，他也是鼎鑫做的。你怎么说啊？鼎鑫，他哪里写鼎鑫？说话的味全嘛。哦，哎，对耶，对，所以说。啊
陈可妍挺新的、啊，没有错，陈可妍是挺新的、啊。他这个牌子，可是他广告行销可能做得很好、啊，非常非常成功。因为他当时找了一个非常漂亮的咖啡场景，然后找了一个说他这个是一个咖啡大师，对呀、啊，大家等着极品啊，等着他要排队买他的咖啡，你看那个感觉，对，感觉就是哇，这个大师呢在沉思，就在喝了这个咖啡之后，结果他想说啊，那大家呢喝完呢，大家期待还开始起来，对啊，你现在做生意对不对？每天上班这么务实，我早上来的时候就喝了一杯贝纳颂，我的感觉多么开心，但你现在晚上这么跟我讲，我的开心全没了。没有错，你想想看哦，他这个很成功的广告，会让人觉得说哇，我喝的是个极品咖啡，对不对？那个咖啡大师呢，就是把那个煮掉咖啡就倒掉，因为他说他喝到极品了，没有可以取代了，是，所以等于呢，这个咖啡就等于极品，升值人心，升值人心，而且他卖的就比人家一直贵人家五块钱，贵贵贵，真的比全同品牌它最贵，对不对？没错。所以说他用这样子不断的大量的洗脑的魔力，为什么？因为他有钱，他广告预算很大吧，所以他让你觉得说造成这整个广告的造成运动。那你想想看，你要抵制这个顶新的商品呢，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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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困难的。但是我还是要呼吁大家呢，一定要全力抵制顶新，因为你今天你不弄死他，明天要弄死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顶新我们之前他说什么鲑鱼回流回来台湾，他回来台湾不是带着鲑鱼回来，他带这是毒瘤回来，毒害全台湾呐、啊！不过我们说到鼎新啊，钱大财大势大，最主要他还买下什么？买下了101啊！可是你可注意到一件事情，101三个董座怎么都出问题了？风水有关吗？休息一下来揭秘。